北京市新闻出版广电局以及北京市文化市场行政执法总队近日约谈新浪微博、新浪视频、凤凰网、秒拍、百思不得解、水木社区等六个网站，指他们未经许可擅自从事网络影片的服务，又没有尽到审查义务，下令限期整改。北京市新闻出版广电局表示，这六个网站未能有效履行媒体责任，对发布的节目未能尽到审查义务，持续散布炒作低俗色情导向错误的违法违规内容，在内容审查和用户管理等方面存在管理漏洞。当局认为这六个网站的行为已经违反互联网视听节目服务管理规定以及互联网文化管理暂行规定等相关法律法规。北京市新闻出版广电局以及北京市文化市场行政执法总队已经责令六个网站必须立即停止违规行为并限期整改。目前相关部门已经保存证据以及立案调查，案件正在处理中。以上是新闻时事报记者刘欣的整理报道。日前，国际刑警组织确认撤销了一条针对世界维吾尔大会主席多利坤艾沙的红色通缉令。昨天，指控艾沙涉嫌从事恐怖主义活动的中国政府对此表示抗议。中国外交部在一份声明中表示，多利坤艾沙是中国政府认定的恐怖分子。中国掌握着可以证明在国际刑警组织发出相关红色通报的铁证，并表示将会进一步就此事与国际刑警组织进行沟通。面对中国外交部的声明，国际刑警组织表示，不会对某一个特定的案件发表评论，除非涉及特殊的情况，而且要等到相关国家的允许。世卫会发言人迪里夏提热西提表示，针对艾沙的指控完全是政治性的，并强调中国无法提供任何有效的证据来证实对他的指控。艾沙曾经是新疆地区的学生活动分子，他表示自己谴责一切形式的恐怖主义。据知情人士向路透社透露，中国曾多次要求欧洲国家逮捕艾沙，但从来没有提供过证明其指控的证据。值得注意的是，2016年国际刑警组织选举中国公安部副部长孟宏伟担任该组织的主席，引起了人权组织的担忧，担心中国会对这一个职务之便加以利用。因此，外界普遍认为此次艾沙的案例应该是一个很好的观察点。以上是新闻时事报记者刘欣的整理报道。中共中央直属机关《工委》期刊中职党建二月号刊出中共政治局委员、中央办公厅主任丁薛祥一月的讲话。他说，中共十八大以来查到的腐败问题中，有高级干部想要篡党夺权。香港媒体《明报》指出，这是继中国证券监督管理委员会主席刘士余去年中共十九大发言之后，再有高官确认有中共高级干部想要篡党夺权。丁薛祥在这一次的中职机关会议的讲话中指出，中共十八大以来在高级干部腐败问题中，几乎无一例外地查到有政治问题、拉票贿选、拉帮结派，有的甚至想要篡党夺权。他说，这是长期政治生态恶化的结果，因此今天要强调讲政治，而这也是付出沉重代价所得来的。在谈到从严治党的方面，他说中职机关出问题是心腹之患，危害更大。他也说今年中共中央将制定关于加强党的政治建设的意见。他还引述中共总书记习近平的话指出，如果我们的后人不能坚定理想信念，不能坚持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不能坚持党的领导，不能接好我们的班，导致国家改其意志，那我们今天这么拼搏奋斗还有什么意义？
对于丁薛祥丢出的这一颗震撼弹，外界分析，在两会之前中南海人事卡位的关键时刻，丁薛祥再提篡党夺权，无疑是在震折江派的政变集团。以上是新闻时事报记者刘欣的整理报道。平昌冬奥会尚未落幕，美国总统川普又出台了对朝鲜的新制裁措施，而且这一次是华盛顿有史以来寄出的最重制裁，其中当然也包括了对中国实体的制裁。对此，北京24号愤怒回应，坚称这些制裁不利于解决朝鲜的核问题。美国财政部宣布，对帮助朝鲜进行煤炭和燃料运输等非法海上活动的27家海运和贸易公司、28艘船以及一名个人等实施制裁，查封被制裁公司在美国的资产，也禁止美国公民同他们打交道。据媒体报道，其中至少有两间中国公司被点名，分别是山东省的威海环球航运以及上海东风航运有限公司。有美国官员22号透露，去年年底美国原本要求联合国安理会将18艘船只列入制裁名单，但由于中国的反对，其中10艘船舶最终未被列入，因此美国目前采取单方面的行动，制裁未被联合国纳入的船舶、公司和船东。对此，昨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记者会上表示，中国政府始终全面严格执行安理会有关的涉朝决议，对经调查确属违反安理会决议、违反中国法律法规的行为，中方都将依法依规做出严肃处理。但他强调，中方坚决反对美方根据国内法对中方实体或个人实施单边制裁和长臂管辖。他也表示，北京已经就有关问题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要求美方立即停止有关的错误做法，以免损害双方在相关领域的合作。这也显示出北京的最新表态，也就是中国反对在联合国框架之外对朝鲜实施任何制裁。中国是朝鲜唯一的盟国，并坚称他已经全面执行对平壤的现行制裁。一月份，中国与朝鲜的贸易额降至近四年来的最低水平，而这也是中国目前对这个孤立国家施压的最新迹象。以上是新闻时事报记者刘欣的整理报道。美国第一千金伊凡卡日前访问南韩，与南韩总统文在寅夫人金正淑一同参与平昌冬奥闭幕式。而伊凡卡于国际地位中常被视为总统川普的代表角色，此次参与平昌冬奥的闭幕式中，则被认为并不会直接的与北韩代表团金英哲直接接触。虽然美国国务院在伊凡卡抵达南韩时就对外公布将对北韩实施有史以来最严厉的制裁及施压，但身兼总统高级顾问的他至今仍然没有接触北韩官员的迹象。外界传出美国国安会主管胡克将较有机会安排与北韩代表直接见面，而胡克此行也随伊凡卡访问团一同前往南韩。但据报道指出，仍有不少专家怀疑两方在政府中的地位相差一段差距，能否促成华府与平壤高层会谈还很受争议。而伊凡卡于青瓦台与文在寅会谈时强调，美国当局已针对北韩实施严厉的制裁，并施加最大的压力，以确保朝鲜半岛的核危机不会引爆。新闻时事报记者吴康伟整理报道。麻州的温彻斯特小镇，经传一名华裔男子持刀砍伤一名22岁女子，及刺伤一名70岁老人。据检方指出，24日早上，姚男走进图书馆，随意将刀刺向一名背对且在看书的少女。虽然女子有试图逃往大厅，但仍受伤过重，当场不幸身亡。而另外一名帮助制服姚男的70岁老人，则手臂被刺伤，所幸送医后暂无大碍。
姚楠的邻居则跳出来指认，并跟警方告知，近日姚楠曾多次企图闯入他人的住宅，并破坏物品，以及向路人做出威胁性的手势，而街坊纷纷害怕及多次向警方报警。而有民众告诫政府，需对美国的精神病患多做一些，避免无辜的路人遭遇波及。新闻时事报记者吴康伟整理报道。